由運輸署車輛檢驗綜合大樓往昂船洲大橋。本片介紹嘅行車路線只供參考，司機可以根據路況自行選擇行車路線。由運輸署車輛檢驗綜合大樓出發，經西草灣路、青衣路同青沙公路，最後到達昂船洲大橋。喺出口左轉入西草灣路，靠右線，準備右轉。喺紅綠燈位右轉入青衣路，進入迴旋處往九龍、沙田、香港方向。往九龍、沙田、香港方向離開迴旋處，靠右往九龍、沙田、香港方向，繼續靠右。你已經到達昂船洲大橋。